么是人，什么是妖，什么是正，什么是邪。大哥，你是来杀我的吗？是，你们这些妖孽危害世人，我是来为民除害。你们日夜侵扰小石镇居民，伤人性命，有什么证据吗？证据？你不要狡辩！就因为我们是妖，在你眼中，像我们这样的妖怪，一直都是为祸人间，一定要铲除的，对吗？你们害人不浅，我是替天行道。好一个替天行道，是不是只要不符合你们人族的利益，就是为祸世间，就是罪该万死？人们贪图洞中异宝镜像来寻，惊动了洞内的异兽，若不是你口中无恶不作的妖狐阻止，哪轮得到你如今在这里匡扶正义？你们这些妖魔邪道，因为他们是人，就一定是对的。我们是狐，就一定作恶多端，妖言惑众。你休要编出这么一番话来骗我！我中的深毒，你中的是心毒，都是毒入肺腑，无可救药，无可救药。就是机会，啊！小妮，什么是人，什么是妖，什么是正，什么是邪。大哥，大哥，你没事吧？门下的小兄弟还不忍取我这条残命，焚香谷的人杀进来了，300年了，还是来了。